是信仰一直咧强调的观念。当然，到伫罗马书保罗伊有强调讲，
咱甲上帝关系其实毋是干那主人甲萝卜安尼啦，咱是囝的关系。啊，从这其实拢咧讲关系啦，拢咧讲关系。啊，这个关系还佫一个重要性，就是讲，今仔日咱要来讲这个国语，补破网其实是咧讲国语啦。啊，这个国语的信息其实是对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啊2到21节啊这个所在来吼，对这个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讲所以人若踮伫基督就是做新创造的。旧的代志已经过去，但拢变做新的。各万项事拢是出伫上帝，伊对基督，互咱甲伊各也将即个困难甲上帝各即个互咱。你讲到即个各，你讲到即个各，啊，所以即个咧甲咱讲起讲，咱教会的一个福音的重心，其实就是咧讲，咱甲上帝关系要各，咱甲上帝要各。然后上帝嘛，甲即个职分交代互咱，啊，所以是咱基督徒爱甲上帝先过好啦，啊，然后咱要甲即个过好的福音啊传互其他的人，互其他的人嘛甲上帝过好，所以即个是一个咱教会的事工的一个重心点。啊，所以即个过好，咱甲来看即个时间，咱就知影讲，伊头前还佫有2年，过好伊头前就是白号啦。啊，白号的头前就是有号嘛，下号、白号，毋知个，就是本来是真好势，啊中间袂好势，啊所以就爱搁一遍好势，搁一遍好势。啊，即种的观念伫圣经内底定出来，譬如讲，咱路加第15章有一个浪子的故事，浪子的故事，啊，即个浪子的故事，即个细汉囝，伊就是本来伫厝里。走出去，尾来佫倒转去，啊，所以这个就是伊本来就是甲老爸甲老爸住做伙，这是无，伊走出去，这就是无好，啊了，伊佫走倒转，伊佫走倒转，啊，伫这个中间咱来注意，第一项代志，伊这个细汉囝倒转来的时阵，伊叫伊的老爸叫老爸叫老爸。然后，这个老爸家己的这个奴仆讲代志的时阵，叫伊去翻一长条条要来请伊囝的时阵，伊甲这奴仆讲吼，我这个囝，所以这个中间有产生老爸甲囝的关系，所以这个囝搁再倒转来，伊是去修补这个爸囝的关系，这个爸囝的关系，颠倒是迄个大兄，颠倒是迄个大兄，迄个大兄一转来，啊，听到内底真闹热。啊，就叫一个奴仆去外口，伊无入来，伊无入来，去外口，啊，甲问讲，内底他安尼闹滚滚安尼吼，奴仆甲讲，啊，就恁小弟转来吼，恁老爸甲，来真欢喜安尼。然后伊个老爸出来，伊个老爸叫伊个囝，囝，啊，伊个囝这大囝安怎甲回答？伊有甲叫老爸无？对头到尾无甲叫老爸。颠倒讲一句话，讲我亲像奴隶安尼服侍你，所以老爸甲这大汉囝看作囝，囝甲这个囝总是囝，这个大汉囝咧定义伊甲老爸关的时阵，是甲定义做奴隶啦。我都敢若你的奴隶咧，我实在是也无像你的囝，我是你的奴隶。老爸是认为讲我甲你的关系是爸囝，啊，这个大汉囝伊认为讲我甲你的关系其实是奴隶安尼。然后当伊咧讲伊的小弟的时阵吼，伊无讲吼，阮小弟吼足够坏，伊无安尼讲吼，伊讲啊，讲你迄个囝，你迄个囝若安尼，这大汉囝甲这小弟啥物关系？都并无关系，甚至这大汉囝甲老爸嘛无啥关系。你迄个囝，你迄个囝，所以这个拢咧讲着迄个关系。颠倒是这个细汉囝倒转来甲伊的老爸修补迄个爸囝的关系。颠倒是迄个住伫厝里，拢总无离开的迄个大汉囝，伊认为伊甲老爸的关系毋是爸囝的关系，是一种奴隶的关系。伊甲即个倒转来的小弟嘛，毋是兄弟的关系，迄是恁迄个囝，迄是恁迄个囝。啊，所以这拢咧讲着迄个关系。然后吼，即中间即个细汉囝甲大汉囝到底要代表什么？即个爱去看《路加福音》15章的开始。
伊路加福音15章有3个批注嘛吼，迄3个批注其实拢是对第1节、第2节。第1节、第2节是耶稣有出现耶稣，然后出现法利赛人，法利赛人咧批评耶稣甲遮个罪人做伙，甲遮个罪人做伙，耶稣才讲即个批注，要来讲起即个话题。即个法利赛人咧讲的罪人，其实内底有包括一部分的犹太人，就是遮平民遮平民老百姓遮安尼咱讲大过不犯，小过不断遮死老百姓安尼说。法利赛人是用迄个伊有真认真咧遵守律法，用即个咧做伊家己的即个伊用这做主夸，认为讲这老百姓无啥认真咧遵守。而且这罪人内底一部分，上主要是来自外邦人，因为外邦人无律法啦，这个咱等下讲就是安尼，伊会甲这个外邦人当作是罪人。所以这个所在是耶稣接纳遮的一般犹太人较低阶层，甲接受这个抽象，甲接受这个外邦人。法利赛人咧甲伊回避，耶稣讲3个批注，第3个批注是当主的故事。所以这个细汉囝是来指外邦人。颠倒是这个大汉囝是指犹太人，犹太人这大汉囝一直拢甲上帝做伙有无这犹太人，这法利赛人，因着遵守律法，是拿奴才，毋是用疼老爸心来咧照顾遮的。伊是讲我着拿奴才咧我着咧等你死较紧死咧我头继承财产安尼说，用即种的心。犹太人就是即种的心，伊咧守律法是拿咧就都不离种都无守袂使是安尼说。这是大汉囝，迄个细汉囝其实是咧指外邦人，咧指外邦人。咱拢想讲，即个外邦人无信上帝，所以伊是对外口击败有无？总是咱看即个故事，咱看即个故事，即个细汉囝，伊毋是干那对外口击败人的伊是对厝出去有无？是对厝出去放荡了10个倒转。所以当时路加要甲咱讲的是讲。遮个外邦人，你嘛是讲，伊本来伫外口，伊本来伫内底，所以参即个外邦人都有即种本来是好，无好，再搁好，即种3个阶段。伊参外邦人都安尼生参外邦人都安尼生，所以咱就知影讲，伫即个圣经的内底，伊一直咧讲即个保化嘛，即个搁好的即个信心，也就是讲，实在是咱甲上帝本来是好的啦，包括即个外邦人。咱讲因无信上帝，因毋捌上帝，实际上因本来应该还是伫上帝身边。这个是一个真特殊的一个所在。所以咱今仔日要来讲这个好的问题。所以第一是好，咱甲上帝本来是好好的。这个创世纪特别要见证这个代志。上帝咧创造人的时阵，伫创世纪第1章26节讲上帝是照伊的形状来创造咱有无？这个形状当然毋是咧指外观啦，因为咱知影上帝无形无状嘛，所以当然咱无可能亲像上帝的外观啦，上帝都无啥物外观嘛，伊都无形无状，所以这个毋是咧指外观，咧指咱的本质，指咱的本质。甲咧指一项真要紧的代志，就是讲，因为咱是照上帝形状所创造，所以人甲上帝会当沟通。人甲上帝会当沟通，咱人内底有一个物件，迄个物件会当成做一个桥梁，互人甲上帝会当沟通。所以有人咧讲狗毋知会得救。我的朋友有袂少人饲狗因拢咧担心讲，阮狗毋知得救，若袂得救，我若去天堂找无阮兜你只久毛，煞毋知要安怎安尼。所以因拢开始教因的狗讲要食饭以前爱先祈祷。狗会晓祈祷祈祷是2只脚安尼生讲安尼咧祈祷，这主人的定义啦。迄只狗其实是咧等讲较紧的我巴肚互伊枵死安尼。主人讲祈祷我带你祈祷安尼佫教伊讲暗的就是做暗的。狗毋知有法度甲上帝沟通，这人毋知；狗山毋知有法度甲上帝沟通无，这人毋知。昨晚去拜访一个咱教会长辈。讲因兜30几只猫，14人猫毋知会晓敬拜上帝，这我毋知，人会晓敬拜上帝，因咱照上帝形状所创造，迄个形状其实要甲咱讲，咱甲上帝有一个
共款的所在，迄个当做桥梁。啊，这古早的人是认为讲神是灵，人是俗体，灵甲俗体无法度沟通，所以必须有一个桥。啊，宗教就是一个桥。宗教仪式包括做礼拜献祭，迄就是一条桥梁。要联络灵甲人的俗体，啊，所以人爱通过敬拜、通过献祭、通过祈祷、教育，甲灵做伙。不过圣经创世纪1开始就甲咱讲，人无，因为上帝伫创造人的时阵，就伫人的中间，甲咱放一个足特别的物件，互人会当甲上帝保护。所以这是和。啊，迄个物件是啥物呢？到第2章第7节啊，圣经讲吼，上帝将土粉敲做人，所以上帝吼土水的，上帝是做土水的吼，啊，就是用沙啊、红面土啊、水搅搅搅搅安尼吼，啊，做一个人出来，吼，做一个人出来，啊，这个人做出来是一个壳，吼，人做出来是一个壳，啊，上帝甲灌伊的灵落去有无吼？咱咧买电脑，即嘛免啦，电脑买来时阵 Windows 甲灌了。啊，你若去买 Apple 的电脑吼，伊迄个即马叫做什么 Mountain Lion 已经甲你关了吼。古早咱若咧买的时阵，拢嘛电脑内就一台硬体物件，你甲灌倒数的有无吼？啊无迄台袂晓吼，啊所以一个壳，你着软体甲灌落去，啊然后就照迄软体去走，啊所以吼，人上帝创造人是一个壳，啊然后上帝的灵伫咱的内底。啊了，迄个灵要指挥即个壳，哦，要指挥即个壳，啊，即个软体，啊，即个不管是 Windows， 不管是古早岛，伊要指挥即台电脑软体，啊，叫做代志。啊，所以灵伫咱的内底要指挥咱即个壳，所以我毋知咱过去即咱伫台湾时阵，捌看一片报，无敌铁金刚，有无？你若见无？无敌铁金刚，即拢毋较是头发紧啦吼，因为。那下日子出来差不多拢甲我差不多平年岁，还是搁较悬年岁吼。我紧啊，咱年岁拢到。无敌铁金刚就是一只无敌铁金刚做目只有无吼？啊，即马吼，迄个故事吼，啊拢一直演，啊演到歹人来对无吼？啊歹人来，即马迄只无敌铁金刚要安怎出路？就有一个查甫囡仔叫做国雄，吼，迄改过来名啦吼。啊，伊就去先去使一只纸飞艇有无吼？后摆就开始唱一条歌。迄条无敌铁金刚迄条歌吼，啊，就迄只指挥艇开始飞，然后就载落去迄个无敌铁金刚内底有无吼？啊，然后载落去了后，迄个无敌铁金，迄个指挥艇就变做迄个无敌铁金刚头壳，啊，开始指挥安尼。啊，咱人上帝创造咱人就是亲像安尼，上帝的灵是迄台指挥艇，啊，咱人是一个壳，啊，若有指挥艇，咱就变做无敌铁金刚，啊，若无迄个灵伫咱的中间的时候。人变做啥？人就变做一把会行的骨头，啊，一对会叮当的肉，行尸走肉。人就变做是安尼。啊，所以这个到新约时阵为比第2章第5节，啊，保罗讲吼，咱也要有基督耶稣心做咱的心。啊，古早人是认为讲心是人咧思考的一个器官，嘛是咧管理人的思考甲人的迄个行为。迄一个器官，咱知影讲即马，咱知影讲迄是头壳啦，吼，咱知影是头壳，不过古早是认为讲这是心，啊，所以咱都爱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咱的心，意思就是讲吼，咱这是一个壳，啊，咱内底吼爱管耶稣基督做咱的软体，啊，咱爱照耶稣基督的想法来想代志，照耶稣基督做法来做代志，啊，所以本来咱甲是好的，咱甲耶稣基督是好的，咱甲上帝是。然后到伫创世纪第2章，啊，咱咧讲爱德罗，爱德罗，咱拢想讲吼，咱要安怎入去爱德罗有无？结果人是安怎入去爱德罗？人安怎入？上帝创造人，将伊所创造人放伫爱德罗内底，所以说无迄个入去的路，人不能入去内底。啊，入去啥来？咱入去稳定，啊，就干稳定尔。咱若无买票，啊，咱若无买票，啊，有经过考试。哦，咱来美国，咱来美国要读册爱考试对无？啊，摕公民爱考试，爱有一寡基本条件，啊，总是入去爱联络内底吼，方方面面稳定。啊，所以讲人本来是好出来，甲上帝是好好的，因为人本来就是伫爱联络内底。所以这个咧甲咱讲起上关起头，咱甲上帝中间的关系是好，啊后来才变做无。
啊，这个无是安怎无？这个咱圣经内底甲叫做罪啦，罪，因为人犯罪，地属到人甲上帝无。这个罪什么意思？罪甲义原来是一对，就是讲义甲罪是相对的。啊，伊上番起头意思就是讲，一个人咧写字，有一个目标，有一个 target 有无吼？咱美国有一个足大间的百货公司叫 target 都是一个目标伫遐。你写字，你若写着迄个目标，安尼叫做义；写无着目标，叫做罪。伊上番起头的定义是安尼生。所以即摆咱就要去想讲，那安尼迄个 target 是啥物？迄个目标是啥物？迄个目标是啥物？圣经内底迄个目标当然是上帝的诫命，上帝的旨意。咱拄则咱第一节讲过，因为伊是创造主，伊创造这个世界的时阵，伊有写一本使用的说明书啦。这台挂草机要安怎用？这台汽车伊是食啥物款的汽油？伊是食柴油还是食汽油的？这使用说明书。这总工程师写一本使用说明书，咱来照迄个使用的说明书来使用这个物件，咱就来享受这个物件。你若无遵照这个使用说明书来使用的时阵，这个物件就歹去，伊袂当天空，决定就歹去。所以咱就要知影迄个上帝创造主伊的心意、伊的诫命、伊的旨意。这个就是迄个头，就是迄个目标啦，就是迄个目标。所以遵守上帝诫命就是义，无遵守上帝诫命就是罪啦。然后这个上帝诫命安尼有这种的讲法较笼统，较无遐尔正面。所以以色列人因就开始爱去定义讲，啥物是上帝诫命？因上帝诫命太济煞毋知要安怎遵守，所以因就用律法来代表上帝诫命。所以因是甲上帝诫命具体化去，因甲上帝立的契约。因这个契约人甲上帝立这个契约，伫这个契约中间这是上方面。所以旧约内底伊是一个足要紧人甲上帝关系的公式。公式是讲上帝做咱的上帝，咱做伊的百姓。上帝做咱的上帝，伊做咱的百姓。这伫咱昨下讲甲咱讲迄个耶利米第31章遐有出现这个公式。伊有出现这个公式，讲我就是要搁甲你立一遍誓约，你誓约的内容是啥物？就是我是你的上帝，你是我的百姓。这个公式佫走出来，这个公式佫走出来。所以旧约内底，这是一个公式。咱甲上帝的关系就是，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的百姓，咱立一个契约。这个契约上方面的，上帝伊要做伊要做咱的上帝。所以伊做咱的上帝的时阵，伊就要负责，伊爱提供咱活命，爱养饲咱的活命，爱引带咱的活命。所以伊爱养饲、保守、维持、教导安尼些，伊爱负责这代志。这代志上帝拢做了，上帝拢做了，所以咱讲上帝是信实的，就是因为这代志伊拢做了，伊甲咱创造了，伊提供咱活命，提供咱引带，迄本使用说明书怎摕互咱，这伊拢做了。佫再来第二步是人的部分，人有伊应该做的部分是，伊做上帝的子民，所以做上帝的囝，伊做上帝的百姓，伊的手有一本律法册，有西奈契约，你也照安尼来。所以后来这个以色列人因就将上帝诫命具体化伫西奈契约甲律法。所以后来人变做讲，你若遵守律法，你若加入这西奈契约，你叫做义；若无你叫做罪。所以这是新约时代这个法利赛人的定义。法利赛人的定义，法利赛人的定义，啥物叫做义人？义人就是你写字写着迄个目标，迄个目标就是上帝诫命，上帝诫命就是西奈契约，加律法。所以你就要行隔礼，加入这个西奈契约，因隔礼是要加入西奈契约的一个礼仪。所以你行隔礼，加入这个西奈契约的团体，然后你遵守律法，安尼你叫做义，你叫做义。若你无加入这个西奈契约，你无行隔礼，你无遵守律法，安尼叫做罪字。伊用这个做定义。根据这个定义的时阵，就因为这定义其实是根据伊家己这是法利赛人让家己的身份做的一束西装。所以这束西装别人无啥会穿着，这就让伊的身份做。
啊，所以吼，这一般的老百姓吼，你讲叫伊安怎遵守律法，他袂讲困难。吼，因为伊一世，伊都爱去菜市仔卖菜嘛，吼，伊爱去做工嘛。做工袂当讲做犹太人的，你若去做着外邦人的工，你就无清气吼。因为结情咧做啰嗦，你只要因为外邦人是无清气，你只要去甲摸着伊的物件，你就变做无清气。甚至你毋免甲外邦人接触的，外邦人摸着遮，伊走去你根本毋知嘛，你搁去也摸着，安尼你嘛无清气。所以你若甲外邦人做生意，你若去甲外邦人起厝，你若去甲外邦人做啥物代志，你一定是无清气。所以这老百姓嘛，就是无清气就是叫做罪人，因为因无完全遵守圣洁律，因无完全遵守这洁净律。这个外邦人不较毋免讲，外邦人无律法，外邦人是守罗马法律，伊毋是守恁犹太人，伊嘛无行割礼，所无行割礼就无参加伫西奈契约的团契内底，伊嘛无遵守犹太人的法律，伊遵守罗马的法律，总是法律上安尼我不管。反正你无加入西奈契约，你无遵守律法，你叫做罪人。所以外邦人就是罪人。所以当圣经内底咧讲罪人的时阵，伊无拄拄咧讲犯着奸淫啦、杀人啦、偷窃，这罪无拄拄是咧指即种的罪人。伊的罪人的定义其实是法律上，就是讲你若无遵守律法，拢叫做罪人，包括抽象的当然有一寡伦理上的罪。不过，更较重要是，伊甲外邦人交配，一般的老百姓嘛是叫做罪人，外邦人一定是罪人。所以这个是因当时一个真要紧的这个定义。所以这是罪甲义，罪甲义。即摆咱来讲这个罪，因为就是罪，咱甲上帝本来合嘛，到变做无合嘛，就是这个罪伫遐作怪。咱若来看创世纪第2章到第3章咱有看到讲人受创造的时阵，已经是伫路门的内底啦。所以人本来是甲上帝是合，总是即马伫即个路门内底有界面，有上帝界面，咱有讲过2条经做固守，然后再搁走一条细条出来，即层你毋通食，即层树的果子你毋通食，所以这有一个界面伫迄个所在，这个界面就是一个目标啦。就是一个目标，咱有法度去设这个目标，咱有法度去遵守你有经做正常产生好的物件，互其他人，互家己甲其他人，通过这个物件得到活，你有安尼做经做，你有固守，固歹的，毋通互走入来。结果人无遵守这条概念嘛，所以叫一尾蛇走入来，有无？叫迄个刺探的走入来，迄就是固无好势。迄丛果子，迄丛树的果子毋通食，逐丛拢通食甲，即丛袂使食。人听了讲电脑病，看到逐丛拢无胃口，看到迄丛吼，喙暖一直流，无食袂死。所以就是迄是一个目标，上帝设定一个目标。咱定定讲上帝的即个界面足歹遵守，无拄真歹遵守啦，因为是逐丛拢通食甲，即丛嘛就好。上帝若讲逐丛拢袂使食，咱食讲死，安尼上帝来遮歹咱也阁有理由通讲咧。上帝毋是讲逐丛拢通食，食甲饱，食甲落屎嘛无要紧，即丛嘛就好，即丛嘛就好。总是迄头仔的巴拉较好食，迄冰箱内底规堆巴拉袂想要食隔壁迄粒安尼看着有够假的无去甲办会死安尼这是人的罪性。所以路门的内底有一个目标伫遐，有一个界面伫遐，有一个规矩伫遐。人若遵守，伊就是义人，伊就会当继续住伫路门的内底。当然，代志无安尼发生，代志是发生伫另外一边，就是人无遵守，人无遵守就变做罪人，人无遵守上帝界面就是变做罪。迄个罪结果就是被赶出路门，有无？人本来伫路门内底咱拢想讲遵守上帝界面，咱当得着救，其实毋是得着救。人遵守上帝界面是继续住伫拯救内底，本来就是甲上帝合的嘛。人本来就是甲上帝合的，人本来就是伫拯救内底，人本来就是伫爱的路内底嘛。遵守律法毋是要互你入去，遵守律法是要互你继续踮伫路门内底，
要互你继续得到进步，要互你继续搁较上帝好啦。问题是历史所发生的是人甲上帝无罪，所以受赶出来。啊，这圣经内底用一个真特殊的字眼，叫做死。因为伫第二章的中间，迄个改变讲，你若食即个果子，下日你就死，你就死。啊，结果咱拢会想，家在无死，家在无死，因为阿公阿我无死嘛，是干讲这阿公爱去种田流汗，流汗真好啊，这咱有一寡先摆退休了去做迄个24下家的迄个农园带咧种田流汗，真好啊！这个下我这下我生囝嘛袂歹，生囝才通成功做嘛，这真好啊！其实迄个死是咧指避换出路，迄个死咧指避换出路。迄个即种的死是对以色列人来讲是比肉体死搁较恐怖，因为因相信肉体若死，灵魂归上帝，这无啥物通好惊。问题是你若叫上帝赶出路，你的肉体、你的灵魂拢总死，这才是真正死。所以咱毋通想讲，无死啊，有啦，死一个搁较清楚。死一个搁较正常，毋是肉体死，哪能参灵魂就死？所以叫做死，就是罪造成的。人无遵守上帝诫命，人无遵守上帝诫命。所以伫旧约内底有两项上典型的罪，差不多旧约圣经拢咧谴责这两项罪。第一个罪拜偶像，第一个罪拜偶像。这个拜偶像就是破坏人甲上帝的关系，拜偶像。第二个典型的罪是社会无公义，这个社会无公义是破坏人甲人的关系，所以这咱昨讲过，咱人应该是一个世界活命，得的较活命，得的是咱甲上帝的关系，活的是人甲人的关系，这两个关系要保持就好，安尼咱的活命才有到迄个深度甲跨度，所以这个是破坏上帝甲人的关系。以及人甲人的关系，这个人甲上帝的关系，加上人甲人的关系，这伫圣经内底叫做圣洁，这叫做圣洁，这真奇怪咱拢是讲圣洁，敢若咧指礼仪，其实毋是。咱来去看这个利未记29章，伊第21个开始就讲恁百姓伊叫摩西去叫这百姓恁来做圣，恁来诚做一个圣洁人。因为我耶和华上帝是圣洁，所以恁就爱圣洁。这是一个命令。然后第30以后开始说明讲，啥物叫做圣洁？要安怎做圣？要安怎做一个圣洁的人？所以伊第30开始就讲到十戒。你就爱毋通拜偶像，你就爱友好你的皮肤。这种十戒对无？这十戒遵守就够。我再来的第二个部分是真特殊的第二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就是。咱伫路德记看到，咱伫路德记看到，路德记迄个路德伊转去到伫即个以色列土地了后，伊去拄着即个波阿斯嘛咱拢敢若较注意讲伊安怎软去波阿斯的背底安尼莫遐去软入去啦咱莫遐去软入去咱先看即个路德软入去人的背底以前，伊迄种捡袂随着无？迄个捡袂随的律法，记伫利未记29章，记伫利未记29章，表示讲迄个捡袂随是圣洁的第一步。意思就是讲咱会讲大囝分两分，大囝财产分两分。一方面是因为你分较侪财产，一方面是你负担较重的责任。所以你加一份财产，毋是恁兜的是要来用来照顾恁兜的遐较卑微、较丧向的，特别着有时。孤儿官，迄份是要来照顾者的，迄份是要来照顾者。所以因的律法就规定讲，你咧收割的时阵，你的田4角，你咧收爱收圆的，4角爱留，这割了放到土骹，了再开始拢割了去揽去收，揽的时阵袂使揽甲了，爱留一寡到土骹。食的食的啥？毋是孤儿官有的，食的上帝。上帝才互孤儿官，所以你若去食着食的毋是去食着孤儿官有那尔你去食着上帝。安尼有严重安尼有严重
遐个是保利要互上帝，啊上帝才互孤儿寡妇，所以你若去欺负着孤儿寡妇吼，一定有约个你欺负着孤儿寡妇，迄是足严重的问题，因为孤儿寡妇吼，伊无按通靠，无囝通靠，无啥物通靠，伊靠啥？靠上帝。上帝咧作为直接的瓦靠，你搁敢去甲摸着吼，啊你就死。啊，加在托阿书原来有读过，迄个儿童主日学啦吼，伊原来捌食的，吼，所以伊就知影讲哦，到底可能是生做嘛，古水啊啦吼，啊，所以就去交代这查某，伊嘛甲摸着，这是我的哦，吼，早甲点油做记落来。所以无得伊有法度去捡着白水，就放规定，记对利益，这是圣洁的第二部分，这是圣洁的第二部分。所以人甲上帝的关系，你遵守律法，遵守十诫。这是圣洁的第一个部分，圣洁的第二个部分就是人甲人的关系。你有疼人，你有疼厝边亲像家己。啊，这个改变，新的改变的第二部分是记利29章18节，是圣洁律的结论。圣洁律的结论就是讲，圣洁到最后就是吼，你就爱疼你的同胞，嘛就爱疼你的厝边亲像家己。啊，所以你讲你就爱疼你的同胞，啊就爱疼厝边亲像家己。所以安尼咱。看出来，这个厝边是咧指什么人？咱讲咱来听厝边有无吼？啊，咱拢厝边嘛，对，咱当时兄弟姊妹是厝边对无吼？对，厝边毋是咧指当时兄弟姊妹，厝边咧指对顶，厝边咧指对顶，因为伊迄个29章18节是两句相对，一句是讲你著爱听你的同胞嘛，啊，另外一句则讲著听你的厝边嘛，所以这厝边毋是同胞呢，毋是你讲的哦。甲你无共过，就是甲你无共过，你会家己听甲亲像甲你共过的。哦，即个甲你无共过的，你会家己听甲亲像甲你共过的。这条咧歹遵守，就是歹遵守比较。啊，若甲听讲吼，咱爸妈当时的兄弟姊妹吼，厝边三条，这头啥？哦，这头啥？迄查某囡仔水个，逐个古水个，逐个嘛足听吼。就是迄个三角六翘的吼，若无要听，咱你要家听，这毋照顾啦。讲迄个改变，讲迄个听厝边亲像家己，迄个厝边毋是咱的朋友，毋是咱的兄弟，毋是咱的同事，是咱的对敌，咱的对敌。耶稣讲即句话时阵，其实是咧指罗马人，你都要去听对敌罗马人，啊，其实当时是教会内底有犹太人，有罗马人，啊，这犹太人就是用民族主义做主体，伫遐咧感觉啊，你才甲阮统治的，哦，你这罗马人才歹人，耶稣讲。卖遐大声啦吼，若要歹吼，来上较歹啦。哦，你讲罗马人歹，犹太人是怪怪吼，卖遐大声啦。啊，颠倒吼，遮个罗马人是来甲教会内底，实在是拢较好罗马人，拢较好罗马人。所以教会内底吼，咱来听厝边亲像家己，爱听在罗马人亲像咱犹太人安尼。厝边是外邦人，厝边是对立吼，这条改变无较好遵守，就是安尼。啊，这是第二内底是圣洁律的一部分。啊，所以圣洁律毋是干仪式哦，伊内底包括伦理，内底包括伦理，所以这个是咧讲着这个罪的伦理就是因为人破坏这个，所以犹太人因真注重这个圣洁律，洁净、清气甲无清气，所以因食物件爱分清气甲无清气，可惜甲无可惜，啊，因袂使接触着外邦人，就是因为清气甲无清气，爱行隔礼，无行隔礼是无清气，行隔礼叫做清气。因大部分的律法是甲这个洁净有关，所以这洁净就是律法的老母，伊是律法的第一，律法的第一。真正律法是对这个洁净有关，是对这个洁净有关。这个洁净律，那咱看29章，伊就是包括人甲上帝的关系，甲包括人甲人的关系。这个就是人若无遵守，就是变做破坏，就是变做罪，罪就互人甲上帝背去啦。甲上帝搁再来就是咱咧看这个信约的罪，咱来去看这个保罗伫罗马书所讲第1章甲第2章所咧讲犹太人的罪甲外邦人的罪无甲拢总相，外邦人的罪最主要是无认捌上帝，伊无认捌上帝无敬拜上帝，因去敬拜异教保罗是认为讲吼，这个吼外邦人家己爱去负这个责任咱定定讲伊都无机会信保罗就讲，这个就是利用自然的这个启示来讲，对待自然你就知影讲应该有一个创造主，
当咱桌仔顶摆一罐，恁敢想讲这自然？这有自然无？桌仔顶桌摆一罐，啊，搁桌仔拢共位，啊，拢囥伫椅仔头前安尼生。恁想讲迄敢自然？家己迄粒狮仔头，家己跳起遐，啊，迄碗拄家己拄洗的拄好，咱敢要相信安尼？无啦吼，那这是即间的教会的姊妹甲咱服侍啦。人迄透早吼，就去买菜，然后煮吼，清清炒炒，煮了，佮甲咱较落一半。啊，这咱看到这就知影讲，后壁一群姊妹咧甲咱服侍，后壁一群兄弟咧甲咱服侍，迄毋是自然的啦。所以保罗意思就是说，你看到这大自然，你就知影讲，这大自然透过了自然的，这一定后壁有一个创作主伫遐咧创作咧负责咧安排咧，伫遐咧指挥嘛，这就看就知，所以咱食饭就知影讲，后壁有一群姊妹咧服侍，看到大自然，你就知影讲有一个创作。所以保罗就是讲，这无理，啊，这是保罗讲的，这是罗马书第1章讲。啊，犹太人的罪是伫第2章开始讲，犹太人知影有上帝，犹太人知影有上帝，总是因知是知，因并无认真遵守上帝。因知影上帝，啊，因有上帝的律法，总是因着无爱照按的去行，因的罪是在这个方面。啊，其实吼，这个有一个，就是讲当时的犹太人太安尼做，因为因都知影上帝，因都知影讲，这个律法就是要互伊当继续住伫拯救的内底，因太难去遵守。其实是因为因伫这个律法的中间吼，因有加分2类啦，一类是足重要，啊，一类是另外一类吼是选择性，一类是你一定爱做，另外一类吼是这个选择性。啊，因去拣这个上简单的吼，做必要就是拣割礼。啊，这个割礼吼，对因来讲足简单的是因为吼，因出世就叫我了，所以吼，因拣这个等于毋免拣，吼，因拣这个做条件等于毋免拣，因为因都出世就是犹太人，啊，就出世行第8日，因老爸就甲伊带去互业比，吼，行割礼了，啊，所以这个因了，因拣这个做必要条件等于无拣。啊，因有一个律法，因无啥物件，就是伦理的律法，这个伦理的律法，咱定来讲吼，这个犹太人的律法吼，这啥物安息日要安怎守，这歹守吼，其实迄较好势，就拜六吼，啊几点到几点中间吼，莫做啥，安尼吼，其实讲起来简单，啊，啥物较困难？尽心、尽性、尽意、尽力听主你的上帝，这个咧歹遵守。你要安怎尽？我甘愿吼，1年52礼拜，我来礼拜54个外景，我加礼拜2遍啦吼，迄较简单，有无？吼，奉献准1/10，我看我若袂我奉献2/2嘛无要紧，简单诶，迄吼好做。你讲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听主你的上帝，爱到安怎才尽？我足艰苦对无吼？你讲爱听你的太太，爱尊重你的丈夫。你若规矩甲规定讲吼，听太太就是1年吼，啊看几个大节吼，都圣诞节、母亲节，佮伊的生日吼，每一节日拢要送2克拉的蒜椒手指。你若规定安尼吼，较简单。无袂使很重吼。这就好啦。你去规定讲几个节日你都爱送啥物礼，啊规定慢慢啊送记卡就好啦。吼，你家己去买，无你讲买伊也无爱，吼买伊就无。啊，所以我这人要拣物件，就拣我无爱，因为我爱伊拢无爱，啊我无爱，伊也无可能爱咧吼。所以规定我就拣我无爱，也佫有迄可能性，吼。这吼，这做无晒，你知无？哦，这做无晒，来当送记卡给我方便咧，吼。所以吼，这个律法其实是练得较好简单。较简单遵守，是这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啊，听主你亲像家己，这后要落实，这个练得较歹遵守较歹遵守，所以犹太人就无啥爱遵守这步，因就爱去遵守礼仪的啦吼，安息日边啊，守安息日对因来讲，因细汉较大汉吼，足惯势的啦，这较像讲咱有当时咱讲第5代基督徒吼。要细汉要去读书，就足惯势的，
礼拜早起若无头出着爽，毋知要创啥呢？哦，咱有诶信徒吼，礼拜惯时啊吼，礼拜起来若无安尼吼，穿西装、干裤带，要准备要去礼拜，煞毋知要创啥。哦，你无礼拜一个煞毋知要安怎，佮过生活煞毋知要安怎，所以做礼拜其实是足简单诶代志。做礼拜其实是足简单诶，礼仪其实是足简单诶代志。总是伦理就无较简单，伦理就无较简单。所以犹太人经甲礼即类诶仪式诶律法。就是因经甲礼、经安休日、经要安怎食物件的即个结节个，因为食物件其实对伊来讲嘛真习惯啦，嘛真习惯，食啥足习惯，咱嘛足习惯嘛对无吼？恁爱食卤肉饭，肉粽，食的吼，食的咱爱食的吼，所以吼，咱食着足爽快对无吼？咱食着足爽快。问题是，食的罗马袂爽快，食的罗马袂爽快。比如讲，即摆若有一个阿肚讲要来咱台湾教会做礼拜，咱甲讲简单，你着逐顿食卤肉饭，伊要来。这艰苦咧你若叫我逐顿食披萨还袂使，就叫逐顿食卤肉饭。这咱逐顿食臭豆腐也搁较死。这犹太人就是阮食遮都足惯势的，阮食遮足惯势，啥你到我毋食？这犹太人特别要求因食是安怎？因为这是因的对立，所以嘛，都敢若亲像用是安怎？去甲尼尼微传道理，尼尼微的人得救，用得做活要去死是安怎？对着，所以你就知讲，听厝边亲像家己无遐简单。犹太人就是这阮真简单，罗马人就是感觉讲伊真困难，因毋是休一礼拜啊，因休礼拜日，因无法度行到底。因犹太人行到尾出世第8日行了，这个无。这个罗马人若要行的时阵是爱大人去。古早外国手术无遐方便嘛，所以大人拖去挂迄地迄真疼呢，有当时过发炎了因的罗马人因的这个高级的社交中间，美国人有因的高级的社交，人每一个文化拢有。罗马人的高级的社交中间有一个是走运动会。走运动会，因都注重迄个健美嘛所以走运动会。你知影讲这走运动会，就是为着要练你身躯勇所以你若讲就是要练你身躯勇嘛。你若讲穿甲一大堆衫对无就无采咧练所以就是要互你看我健肌嘛，顶对无所以因咧走运动会无穿衫，就超工要分你看，就是要互你看，就一个练身体要互你看，我搁安排都无采我咧练所以无穿衫。运动了走去洗身躯，恁咧洗身躯有穿衫吗？无啦罗马人洗身躯嘛无穿衫。然后因洗身躯了，因会伫液池的边仔开讲，像咱伫美国当时咱讲去 BBQ party BBQ，伫遐做伙啉米酒做伙食汉堡，做伙伫遐开讲有迄是因的社交。伫液池的边仔开讲嘛是因的社交。洗身躯都无穿衫嘛，所以液池的边仔嘛无穿衫。谁无爱穿衫？第一洗身躯，第二我就是要去看我外勇就是要展勇嘛，对无咱有个人咧社交的中间，就是讲我迄旋石滑轮都爱挂出来搁挂第1层、第2层、第3层、第4层、第5层安尼吊到规个，就是要展讲我好样嘛这表是啥物罗勒啦、红金的啦就是要互你看嘛这就是要社交，就是有当时要展我好样要展我好样，展我水，展我勇所以人因嘛是要展爱要展啥？展我厉害要展，所以你看罗马内底上好的是将军文人无啥物将军互的真勇的有无？伊就是展迄你行到底你就无穿衫，行到底互看，看着伫迄个菲律宾第3章第2节，保罗讲阳光。罗马人真正有人甲即个角底看做阳光，挂一地，甲挂规支烧啥阳光。查甫人去阳光就废话你都毋是查甫人，所以因无法度行角底，因为伊若行角底，伊就无法度登去伊的高级的社交内底，伊就无法度去做罗马人。所以因无法度去行这个，这是因无法度，这个是讲
犹太人注重这部分，因要求罗马人嘛，都要行这部分，罗马人无法度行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因为犹太人伊感觉这真简单，罗马人感觉这对因来讲是非常的无简单，所以这个就是咱咧讲伊的这个就是咱咧讲罪，咱咧讲罪，犹太人伊有犯罪，外邦人伊有犯罪，因拢有欠对上帝应果，所以因甲上帝离谱啦，甲上帝离谱。即摆爱来讲这个果，因为人甲上帝本来是后来无好，即摆要过。伫这个亚利米第31章咱昨日演讲内底看到这个亚利米第31章，才有一个新约啦，有一个新约。这个新约其实咱若注意来甲看伊的内容，伫这个亚利米第31章，亚利米第31章咱来看第33节，伊有这个新约的这个字眼出来第31节有这个新约的字眼出来。不过咱若来看这个第33节，亚利米31章33节，耶和华讲，遐个一了后，我甲以色列家所要立的约是这个。就是我要用我的律法下伫因的心内，刻伫因的心，我要做因的上帝，因要做我的百姓。所以这个新的约的内容是啥物？我是恁的上帝，恁是我的百姓。这个句话，这个毋是新的，因为本来因立契约就是这个是因的公性，这个就是因的公性，是因的契约的公性。上帝就是上帝，人是以色列人是伊的百姓，这本来是伊的公性，所以这内容其实是新，这个是旧的。咱搁看伊进行一句，讲我第33节，讲我甲以色列家所要立的就是这个，就是我要将我的律法下伫因的心内，这律法嘛是有的下伫因的心内，毋是刻伫石板的顶面。所以这个契约煞变做内容，其实毋是新的，伊敢若一个新的。就是讲，较早这个律法放伫石板，即摆要放伫你的心，敢若这是新的人。这个咱知影讲，毋是咧指契约的内容，这个其实是咧指啥？伫石板就是讲甲我无关系，伫心内就是讲你肯对心内底去遵守，你肯对心内底去遵守。所以这其实毋是咧讲一个新的约，伊其实是咧讲一个果，就是讲本来人应该欢喜去遵守上帝的诫命，就因为无爱。即摆上帝要做一个新的，这个新的其实就是一个宗教改革，是一个心灵的改革，是要互你愿意去遵守旧的契约的内容。所以这是一个果，这是一个果，这毋是一个新的，这其实是一个更新咱会当讲这是一个心灵的更新。较早无爱遵守，即摆爱去遵守安尼啦。其实伊要遵守的内容是相像，伊要遵守的内容是相像。所以这个较毋是一个什么款的新的，这个其实是一个过好的一个观念。咱要讲，咱要甲上帝讲，咱圣经内底较少用“过”这个字眼，咱通常用“拯救”这个字眼。其实拯救就是咱要搁一个倒转去伫路门的内底，咱本来是伫路门的内底，本来就得救，因为罪的缘故，人被上帝赶出路，即摆咱要搁倒转去，所以这是一个过。咱是甲叫做拯救，咱较少用“过”这个字眼，咱较常用“拯救”这个字。咱先来讲这个拯救的来源，这个拯救要对倒位啦？这个拯救要对倒位。基督教是一个他力的宗教，毋是一个自力的宗教。自力的宗教意思就是讲，咱认为讲咱会当靠咱家己啦，佛教就是一个自力的宗教。伊认为讲会当靠人的修行来到了化的这种境界，这是一个自力的宗教。总是咱基督教认为讲，这无可能，咱无法度靠家己的贵力，所以咱爱靠一个他力，就是。咱人以外的一个其他的人，这个人当然咱了解，这是来自耶稣，来自咱的上帝。这个伫《使徒行传》伫初代教会传福音的中间，伊特别有去做几个声明。所以咱来看这个《使徒行传》的这个第4章11节。《使徒行传》第4章11节。
使徒行传第4章12节。搁伫别个并无拯救，因为伫天下无想事别个名伫人个中间，互咱点伫伊来得救。伊咧讲，迄个耶稣基督是一个师傅所起杀的石，即马已经真做出甲头的石，啊，伫人间伫地面上无想事其他的名，会当互人得救，会当互人得救。啊，所以咱知影讲，迄拯救的来源啊，就是咱来活靠上帝，咱来活靠咱的耶稣。然后，这个要安怎得救，咱会当分两部分来讲，一部分是上帝，一部分是人。因为咱知影讲，这个伫旧约的内底，这个契约，伊本来就是两部分。耶和华是咱的上帝，啊，咱是伊的子民，本来就是两部分。所以咱当咱咧讲国号的时阵，其实嘛要分这两部分来讲。啊，所以第一个部分是上帝的部分。啊，上帝伫新约、伫旧约中间，啊，伊是用伊的大原灵来拯救人，啊，出来其实是上标准的一个。到伫新约的时代，伊是用十字架，哦，伊是用十字。啊，这个十字架要真做拯救，啊，圣经当然是真济遍，真济遍，啊，讲起这个观念，哦，譬如讲伫路加23章24节，耶稣钉伫十字架顶的时阵，啊，耶稣的7句的祈祷中间，耶稣讲7句话中间有1句话讲下面。主啊，下面因啊，加因所做因在下面。啊，伫耶稣被定，啊，这是人的反悔。啊，耶稣伫受苦被定的中间，伊也做咧讲下面的事情。所以十字架的中心其实就是一个下面。啊，所以咱的拯救其实是出在伫上帝下面的能力，下面的能力。啊，这个关乎是上界重要。若无上帝恩典吼，坦白讲，咱要讲什么拯救，差不多拢无法度讲。除非上帝恩典，无咱差不多拢无法度讲啥物款的，咱拢无法度讲啥物代志。你咧讲保罗因信称义，若无上帝恩典，你要安怎去因信称义？哦，咱讲咱要安怎去遵守律法？要安怎去遵守上帝的诫命？要安怎去遵守耶稣的教示？若无上帝恩典，这拢免讲。所以其实拯救的地基是在上帝恩典，是在伊的下面。啊，然后到罗马书第5章第60到第11节，啊，保罗伫即个所在真标准，伊咧讲伊即个事。第60节讲吼，基督是按照上帝所定的是为着罪人来死，哦，为着罪人来死。所以当咱犯罪的时阵，耶稣基督为着咱来死。啊，即个所在，即当然真做教会信仰一个中心点。不过即个代志，我咱咧讲解释，就是讲耶稣来，伊要替罪人死着，啊，伊又要替伊人死。也就是讲，人若无认罪，人若自称做义，其实吼世间无义人，吼世间无义人，吼世间头先人是义人，因为我伫细汉讲哦我是义人，其实吼迄拢家己讲，啊家己讲无算啊，哦家己讲无算啊，三讲造成，就上帝讲造成，哦上帝讲造成，咱若去互咱若驶车去互警察抓着有无吼？啊伊讲啊你超速，我无啊我无超速啊，你较快呢？三讲有遵守，我讲有遵守，啊，通常是警察讲有有遵守，咱讲无超速，迄拢无效啊。所以吼，人讲我是义人，迄无效，就上帝讲有奏效。啊，世间人坦白讲，无啥物义人，无啥物义人，咱拢加减是罪人，啊是问题是干讲，咱要真罪，啊特别长老教会吼，咱真无爱讲罪啦，啊其实有真济教会吼。骗无时阵，啊，新牧师来的时阵吼，我甲牧师讲，牧师啊，两项代志莫讲，第一莫讲罪，第二莫讲谎言，讲真个代志上感情，啊，所以吼，莫讲罪，莫讲谎言安尼。啊，所以咱真无爱讲罪，啊，真济教会真爱讲罪哦，哦，特别即讲华语的教会吼，伊拢足爱讲罪，啊，即无爱讲罪，甲伤过头讲罪拢毋对，啊，其实人拢是罪。耶稣的十字架要拯救罪人，意思就是讲，除非你认罪，除非你在罪，除非你肯选择耶稣基督正做你拯救的来源，啊，若无即个拯救甲你无关。迄个十字架是已经准备好吼，所以是安耶稣定十字架，这个十字架已经来到伫这个世间2000偌济人信耶稣，偌济人得救，无偌济对无？哦，无偌济。啊，咱讲耶稣十字架已经做好啊，
这个亲像讲我对新人毕业的时阵，我是派去高雄的庄脚旗山的庄脚伫遐部队。咱知影讲旗山是一个出产金蕉的所在嘛，所以咱会知食迄金蕉吼，毋是对阮旗山来啦，阮旗山金蕉迄个更较好食。所以阮到尾就头前是路嘛，剩个三边是金蕉，阮的到尾后壁围墙围墙的后壁遐吼，就是一条水沟，一条水沟啊。迄条水沟毋是普通时的排水沟，迄条水沟是咧灌溉咧用的。灌溉咧用，所以普通是内底无水，普通是内底无水。即摆到灌溉的时间若到，水池会放水，水池会放水，迄个水沟仔内底有水。即迄个水沟仔若放水来时阵，即农夫若讲我今仔日我的田有需要水，伊就爱甲迄个水沟仔甲伊的田中间拢有污水坑，迄个水坑爱甲清去，然后水就流过来。即若灌了够伊就甲迄水坑搁塌咧，水就无流。这个就是讲，你的田有需要水，有两个条件。第一个条件是水里会放水啦，无水沟仔内底无水。第二水沟仔内底若有水你的水坑爱清去。若无水流咧对别人的田去，你的田永远是干干。这个就是你家己讲真。迄个上帝稳定上帝拯救，就是迄水沟仔内底有水。即内底若无水你搁甲水沟仔的壁挡歹都无效，内底就无水。所以上帝若无救阮咱搁创啥拢无效。不过问题是，即方面咱免烦恼啦。上帝救阮咱免烦恼，咱定定替上帝烦恼。拢无咧替家己烦恼拢咧替上帝烦恼。所以咱咧祈祷的时阵，拢定咧讲到上帝晓无？上帝，你著会记即安怎？你著会记即安怎？你著会记即安怎？我要带一个布即个布大概几公分大概安怎？大概搁偌济嫁妆我要带一个新妇，我要嫁一个囝婿大概安怎？咱定定讲到上帝，甲上帝祝福。搁有人讲你若要来倒就爱甲上帝讲，我要来上毛要鱼拢去的就爱几寸几尺就插啥物色的若无上好袂晓做，讲上帝一直就来出代志的你不甲讲的时阵，煞袂晓做安尼说拢做对上帝无咱拢做唔免烦恼，早就做甲好势，咱毋免去烦恼上帝，烦恼咱的代志。迄条水沟内底有水，你免烦恼，时间到伊一定有水。时间到一定有水。即摆咱来烦恼啥？烦恼讲即摆水沟内底有水你有去污水坑你迄水坑若无清去水沟内底就有水啦，你的田就无水。咱别人有去污水坑的咱别人的田有水，你无是你要怨叹啥？你敢会当怨叹水沟内底无水？有人水沟内底有水你讲我的田无水，咱别人的田有水迄是你家己办错。无去污水坑，所以会变作是你家己。所以咱讲耶稣的心意已经做好了，迄个水沟仔内底水早就已经来伫咧等你污水坑，接受即个水入来到你的田内。你若污水坑，你得到水；你若搬单，你就无得到水。你无得到水，人隔壁可能得到水，人因要接受嘛，人有污水坑嘛。所以即个上帝恩典就是亲像迄沟仔内底的水，照时间就来，然后每一个人 individual， 你爱去回应即个代志，你爱家己去污水坑啥无你嘛拜托隔壁甲你斗污一个你一定爱 individual， 你爱去回应即个代志，你有去污水坑有污水坑的人，迄个水就入来，你的田就得到活命，你就得到永远的活命，你就得到。你若搬断我污水坑，别人污，别人得到，你无得到。你无得到，你袂当去怨叹啥？你袂当去怨叹别人讲，别人隔壁来有，人隔壁人污你讲上帝无稳定，上帝无稳定，人水沟内底有水所以救恩就是安尼说。即两个部分，上帝部分较袂好，咱也拢毋免去甲烦恼，咱也烦恼咱的部分。保罗意思就是讲基督照上帝所定的是为着罪人来死。咱有去污水坑，咱有欠伊无？咱有承认咱有罪无？是咱安尼死的面喙花，拢无要承认咱的罪。讲到罪就来个起毛歹，咱是毋是安尼？
这个基本是为着做人来设计。你若讲啊，我无伫这骹头落去就是无法度。其实所有人拢伫内底，是甲咱你要成真，还是你毋成真安尼啦。所以你就是爱谦，咱就是爱谦卑，承认咱的软弱，啊，人袂来到上帝的面头前。啊，当然咱来讲罪吼，拢上感情，不过咱会当莫讲罪，咱会当讲吼，咱甲上帝关的爱小桥这个。哦，咱讲认罪悔改，哦，这讲着吼。就讲着拢会去教论顺有无吼？啊，咱莫安尼讲偌紧，不过咱会当讲吼，咱逐时爱去注意着咱甲上帝关的桥无好势，咱甲上帝关的桥无好势，小桥啊，其实小桥这个就是悔改意思，就是悔改意思。悔改就是讲，我著走毋着路去嘛，啊，这样就甲桥倒转原来路安尼。所以咱爱不时来检讨咱甲上帝关系。啊，若关系无好势时阵，爱小调整，爱小调。然后伫人的部分，哦，人的部分，上帝部分咱袂提办咯。咱确实上帝要互咱知，我圣经内底讲真侪即个代志，咱确实。然后咱来讲咱人的部分，水沟内底有水，咱来去清迄个水坑。啊，即个清水坑，若用保罗来讲，伊是用因信称义。来讲，伊用因信称义。其实咱会当先来看旧约啦吼，旧约内底嘛有咧讲即个代志。譬如讲，咱拄则所看迄个耶利米第31章，咱头拄看33节，那到第34节，伊讲另外一件代志。讲到迄个时，吼啊，到我若想述即个，我若从即个话刻我恁的心，恁若肯遵守的时阵，第34节讲吼，到迄个时阵就毋免甲任何的人讲。你爱认捌上帝，因为大家拢认捌上帝，所以迄个认捌上帝，放伫迄个内底，真做一个足重要的代志。也就是讲，人应该做第一项代志，若旧约，伊就是讲认捌上帝第一重要。啊，啥人爱讲伊认捌上帝？因为咱来去看即个申命记第6章第4节，其实新的概念的第一个部分对申命记6章4节来，第二个部分咱头拄讲是对利未记19章18节来嘛吼，听主比真。迄个第一个部分，真心真情真意听主你的上帝是对申命记第6章第5节，啊6章5节进前迄节6章第4节，伊讲吼，以色列人恁着听，耶和华咱的上帝是独一的耶和华，啊你也知讲，恁着真心真情真意听主恁的上帝，啊所以认捌上帝是要认捌什么？认捌上帝是咱独一的主，啊啥人要讲这个代志？就是因为当时以色列人是去到伫迦南了后。因接受迦南的文化，因的信仰开始本地化了后，因开始接受当地文化了后，因接受这个巴力的宗教道士的思想，因去接受这个，啊，所以因后来接受这个巴力的信徒，甲因优选两点，第一点讲吼，其实大家拢是神啦吼，巴力是神，耶和华是神，啊，所以要加拜这个，所以。旧约内底咧拜偶像吼，毋是拜巴力，无拜耶和华，是两线做伙拜。因是两线做伙拜，因为吼以色列人毋敢无拜耶和华上，因毋敢无拜。不过因就是接受即个巴力宗教的文化，因加拜一线。啊，所以你爱认捌耶和华咱的上帝是独一的耶和华上帝，无第二个啦。所以10届内底第1届有无？哦，除了我以外，你毋通拜。除了我以外，你袂使去外口甲我创一寡小山，哦，干再一个安尼两个，啊，就是你爱认捌上帝，上帝是即种独一的上帝。第二，巴力的宗教或者信徒啊，甲遮以色列百姓讲吼，第二，咱入来到迦南地了后，恁较早嘛过年，啊过年较艰苦，阮种菜较好，哦，啊鱼仔后爸走，咱种鱼仔也袂走，乖乖伫遐，哦，所以种菜较好。啊，要种菜吼。第一，你爱先有雨水，啊，雨水送管的呢，巴力管，哦，巴力管，啊，所以吼，咱要种田就爱开始有拜巴力，啊，所以你讲认捌上帝的第二步，第一步就是爱知影讲，敢若一个上帝安尼啊，敢若一个上帝。第二就是讲吼，当人咧甲你讲吼，你种田爱有水，啊，这对啦，啊，水送管上帝管，巴力管，啊，这点毋对，就是因无认捌上帝。其实雨水送管，
雨水啥款的？上帝嘛对无？吼，耶稣伫旷野受魔鬼试探的时阵，魔鬼甲试探一个讲，你若甲我跪拜，我就将全世界的这荣华富贵拢互你有无？啊，甲在耶稣无甲拜，耶稣若甲拜，伊会得到荣华富贵，会无？荣华富贵也毋是魔鬼管的，荣华富贵啥管？上帝管，你拜了，啊你捌？哦，咱讲人捌上帝是你捌咱毋捌啦，哦，到底咱敢知影咱的活命对倒位来？上帝互咱的，咱的荣华富贵，咱的财条，咱的钱财对倒位来？对上帝来的啊！啊，所以咱若我要加趁一寡钱，是应该加敬拜上帝一寡，也是应该摕敬拜上帝时间去上班去开业。到底应该敬对一项？你是捌咱毋捌？哦，咱是捌咱毋捌，咱敢捌上帝？哦，咱敢捌上帝讲水是上帝所生出，啊，对水产生农作物，啊，农作物产生食面嘛，吼，食面带来活命。这个上帝互咱，咱捌咱毋捌。啊，其实上帝伫旷野已经甲以色列百姓讲了，水对上帝来。啊，所以伫旷野无水的时阵，上帝安怎无水？对石盘出水着，迄石盘是无水的，无问题。上帝讲无问题，我若甲要互你，我对无可能有水的所在，我互你水，毋免对落雨。哦，我是一般上帝是用落雨互咱水啦，总是因为水都对上帝来，所以上帝嘛，我根本毋免通过落雨，我直接互你水。啊，你捌？你讲食面，好，就爱对水开始有食面，农作物食面，啊食面得到活命嘛，对无？啊，这个巴力的这个家人人就是甲伊讲啊，这个农业这个巴力管，哦，食面巴力管，上帝讲无啊，这我管，啊，所以上帝啊，互你妈对倒位啦，妈仔毋免对农业啦，对无？妈仔毋免对农业啦，上帝会当用落雨互你水，嘛会当讲啊，你着我的，我用石磨互你。上帝会当讲我用落雨互你水，互你有正产，然后产生食物。啊，因为食物是我的，所以吼，我嘛当毋免通过即套的过程，我直接用玛纳互你。啊，玛纳吼，食素，食到尾，大家去尾面有无吼？想讲要食一寡香蕉巴，上帝讲无问题。嘿，我抓的吼，我手握一个好，我就归本来有无吼？归本来，我咧救钱吼，救钱个资济吼，拢随入去财富吼。救灾，咱经过教会嘛，随入去在救灾嘛吼。啊，头仔咱做书人咧吼，哦，咧负责吼，啊，规个走甲全体去安尼吼，哇，资金澎湃安好食。食到尾吼，大拢走来咱教会进吼去食菜。啊，食素，大家食素，食一礼拜了后，去到教会这边卤肉饭，哦，所以上帝毋是干咱互以色列百姓玛纳尔呢，都有交巴呢，哦，大贵。遐拢毋是通过农业来，毋是通过落雨来，啊，就是咧教这以色列百姓讲，源头是上帝，上帝有法度用落雨互恁水嘛，有法度互恁对石嘛出水，上帝有法度对农业互恁食面嘛，我就直接互恁啦，啊，恁捌咱毋捌，啊，都毋捌，啊，毋捌，所以人若甲怪，讲恁来拜拜咧，就会当有雨水、有农业、有食面，啊，会当有活命、有财产。因为农业会当产生财产，啊，因信，谁人信毋捌，啊，所以也入去这个所在讲啦，人捌上帝无？人捌上帝，所以人捌上帝是哈尔正重要，人捌上帝是哈尔正重要，所以伫拯救的中间，人应该要做第一，人捌上帝，人捌上帝，旧约就是讲人捌上帝，旧约讲的第二项就是讲，毋通袂记即上帝恩典，伫旷野内底一个以色列百姓，逐日咧做代志是啥物？熬念，哦，以色列百姓熬念，是安怎熬念？啊，都咧少年排击破后，通烟尘，百王百战，各有比各有啥物？讲一堆有无？我袂记得迄字出来伊的第几章第几节？哦，一张是破骨，哦，袂记即上帝，袂记即上帝，啊。这个摩西上西奈山啊，甲上帝立约有无？落来时阵看到啥？金，袂记即上帝。
所以神伫一直的角度，会记即上帝恩典，就会记即上帝恩典。生命伫一再讲伫恁离开到伫家人地吼，恁若是讲恁生做水呢，无啦，大家拜拜。迄是因为安怎上帝恩典。恁今仔日遮产房、厝地、遮财产，恁想讲这是恁认真的哦，这是上帝恩典。恁有法度认真工作趁钱，上帝恩典，拢总是上帝恩典。生命一直咧强调上帝恩典，所以恁就爱报答上帝恩典。所以第二是上帝恩典，了。才是遵守戒律。有咧讲的是咧讲啥？是用保罗用因信称义来讲。谁人要讲因信称义？这个信，咱拢想讲吼，这个信就是一个心理状态啦吼。我相信真好存在，这是一个心理状态。其实保罗咧讲的信，毋是咧讲这个意思。伊咧讲的这个义，因信称义的这个义，甲有用的这个义，其实是共迄定义。就是讲，你有设目标，这个目标是啥？是上帝的概念，上帝的旨意，到这为止拢相像。总是犹太人伊咧解做这个上帝的目标、上帝的概念的时阵，伊是用西奈契约加这个律法来解说。保罗是用一个新的，保罗伊的意思就是讲，在早上帝是用西奈契约，互咱一个目标啦。总是今仔日上帝是做一个新的，就是用耶稣的死。所以，咱昨有讲到，咱会讲到这个耶利米的新约，然后伊煞来耶稣的新约有无？讲这个杯就是新的约，用我的为说。我咧讲这个耶利米这个新的约，其实伊是一个旧的约，伊只是讲要叫咱互咱有一个遵守的规律安尼啦。然后耶稣这个新的约，其实伊的内容嘛毋是新的啦，伊有一个物件是新的，是啥物？普世，因为若用西奈契约。伊迄个是专门互以色列百姓，是专门互犹太人。犹太人遵守这个作主的啦。总是到新约时代，福音要传万年时阵，就袂当搁用犹太，所以是伫第是互咱一条普世的路。耶稣讲，这就是新的约，用我的话所说的，是要互所有的百姓，所以耶稣新约其实迄个新的是伊的跨度，所以。保罗伊嘛是认为讲，这个义就是上帝所做一个新的拯救，就是耶稣的身体。旧的是西奈契约，新的是耶稣的身体。所以伊的信，咱拢想讲信是一个心理状态。其实保罗咧讲信的时阵，通常用动词，表示讲这是一个动作。其实保罗咧讲的信的动作是啥？第一，爱知影，爱去读新人医啦，毋是读新人医啦，爱去读主日学啦。爱去参加丰富查经，爱去探讨上帝所行新的救恩，那就是事件。犹太人就是无爱接受这个新的事件，伊要用旧的这个西奈的路，所以保罗伊认为讲新的第一个动作就是你爱去知，你爱去探讨，爱知影上帝做一个新的第二个动作。你若较知，就爱接受，知你就爱接受。所以第二个是一个接受。第三是，你爱甲这个信用甲行出来，信用甲行出来，就是到底伦理的部分。所以第一个信的动作是一个知性，你爱知影有这个事的有，这是一个知性。第二个接受，这是一个 commitment， 这是一个 commitment， 这是一个信用告白。第三是讲到伦理，既然你若是接受这个耶稣诚做你的主，你诚做伊的老婆的时阵。你要安怎做？你爱做出来。所以保罗就开始有讲圣性的规矩有无？讲遮的物件，意思就是讲，咱爱去做遮的物件。这三个动作，追求知性、抗命，甲伦理的行为三加起来叫做信。所以保罗咧讲因信称义，毋是心内信就好，拢毋通讲行为，讲行为煞变做法利赛人无影。你去看保罗的批，保罗的批通常伊拢分做两部分。第一部分讲教义，这拢较重；第二部分一直讲伦理行为、伦理驾驶。虽然较短，不过一直讲，表示讲保罗并毋是反对行为，保罗在做强调行为的重要。信是一个行为，信是一个行动。所以咱这三讲，咱有用上帝甲耶稣基督。来看人，来看人。
咱人甲上帝关系，然后最后咱看甲人甲上帝，咱甲上帝关系分做过去、现在甲将来。过去，咱理论上应该是甲上帝是和好的，总是现在，咱是甲上帝无好的中间。期待将来，咱会当行到过好的这条路，然后咱才可将这过好的福音甲传出去。最后就是咱要搁倒转去迄个好撒玛利亚人的譬喻。咱有讲过，迄个经头说出耶稣，伊是要搭喙鼓，要去辩论什么叫做永生。总是耶稣两遍甲讲，照按。说过好的这条路嘛是相像，照按呢去。耶稣用嘴讲互咱听，用手做互咱看，用脚行互咱做，咱就是问对耶稣，照按呢，咱就拄着永生。咱就当甲上帝做，咱就当将各国的福音来传互百姓。这是咱的主要所交代的上要紧的一节，嘛是